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改造狂人游戏 boy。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就是4月的抽包小千王暴风天马。我们今天要来一场4代对抗赛哦。今天要对战的就是超 Z 的防爆系统这3颗阿基，还有武神，还有巨神这3颗哦。这3颗都属于攻击力比较强的陀螺，要暴风天马赢过这3颗其中的2颗，然后我们就算暴风天马挑战成功哦。大家一定会觉得暴风天马是钢铁世代的，爆裂世代的一定打不过钢铁世代，而且钢铁世代一定比爆裂世代重。其实这个观念是错误的哦。现在的爆裂世代都已经远比以前的钢铁世代的还要重很多了，已经相差了15公克了。这3颗称起来都已经超过50公克，而暴风天马其实只有36公克哦，相差已经15公克。这样大家应该就会觉得比较公平一点了吧？好吧，我们事不宜迟 ，Let's go， 开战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进行实战哦。我们等下暴风天马。第1站先对战超 Z 的武神，第2站对战超 Z 的阿基，第3站对战超 Z 的巨神哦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开始战斗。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钢铁世代，暴风天马1比0。好，然后刚刚打的那一场防爆刃都有开哦，不是我打太小力的问题哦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进行第2战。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好，2比0，一样是暴风天马获胜哦。好，第3战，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哦，1击必杀，暴风天马赢下了第1局哦，3比0 KO 了超 Z 武神，暴风天马获胜，他得到了1胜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挑战超 Z 阿基。我们第一次先用最短的模式下去打，等一下会再升场哦。好，预备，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攻击呀！暴风天马获胜，获胜！我想要获胜！攻击！给他最后1击吧！暴风天马1比0，然后我们把这一颗超 Z 阿基转上来。第2模式哦，第2模式。第2模式的超 Z 阿基哦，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哦，它是因为橡胶轴，所以拉下去，它没有撞到墙壁，然后自己弹出去哦。好，一样，现在阿基1分，然后暴风天马1分哦，现在是1比1。好，预备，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去吧，阿基里斯！去吧，暴风天马，撞他，再撞，最后1击，必杀！不，差一点点，阿基里斯就要把暴风天马打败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把阿基里斯调到最长的状态，已经极限了哦，他到极限了。现在暴风天马2比1。我预备，3、2、1， go！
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哦，阿基里斯刚跑回来了，好扯哦！攻击，改一下，最后一击，暴风天马，总共3比1获胜。暴风天马总共3比1获胜阿基里斯。 所以暴风天马已经获得2胜了哦，所以暴风天马已经算是获胜了，挑战成功。好，然后我们最后一颗，我们最强的超级巨神，看可不可以突破最后一道防线呢？然后我们先打左回旋哦，等一下再打右回旋，看看能不能用吸收的能量把暴风天马给打败。好，预备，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哦，抵消！巨神现在很稳，他的 W 环磨到地板了，究竟能不能吸收呢？吸，给它吸起来，感觉有吸起来哦，压，开始不稳了。马以橡胶走赢过超 Z 巨神，他用吸的哦。好，然后我们进行第2个模式，平衡模式哦。 平衡模式，好，预备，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攻击！哦，这次巨神感觉很稳哦。被推了一下，扣很多血。又被推。感觉这次巨神好像不太稳哦。 暴风天马一样稳稳的获胜了。好，然后第3个模式，我们采攻击模式 ，Attack。我们采第3个模式哦，攻击模式 Attack。好，预备，3、2、1 ，Go！ 3、2、1 ，Go！ 攻起来！推，将巨神推到旁边。对，把它推到旁边。这样巨神也是稍微会下压。巨神要赢得1胜了吗？巨神还是输给了暴风天马，所以我们要将巨神切为同回旋，看看能不能攻击对攻击，看会不会把它击飞出去哦。 好，然后现在我们巨神已经调回了攻击模式，但是已经改成右回旋了哦。同回旋对同回旋，谁会获胜呢？然后我们现在开始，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同回旋比较凶哦，挤出去！巨神没能把它挤出去，感觉获胜几率就比较小。 是说也奇怪，50几克为什么没办法30几克的陀螺击飞呢？同回旋，巨神竟然赢了暴风天马哎！然后现在超 Z 巨神1比0，超 Z 巨神平衡模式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好凶哦！暴风天马真的好凶。暴风天马的速度很快哦，很容易把它追击。还来不及平衡就被打歪。但是巨神来一个下压。巨神赢了好多哦，赢好多。哇哦！超 Z 巨神防御模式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攻击啊，把它推出去！现在2比0，暴风天马这一胜有危险了，看看能不能挽回3分呢？攻击，把它推倒，磨地板它就对了，就是这样。暴风天马干得好，现在巨神2比1，太
看看暴风天马能不能挽回这3分呢？我们继续看下去。3、2、1， 狗屎！3、2、1， 狗屎！哇哦！巨神刚刚被推出去了，然后现在暴风天马2比2，现在已经平手了。下1分就是关键的。有一倍，3、2、1， 狗屎！3、2、1， 狗屎！将巨神推出去，推出去！绕场了，来个攻击吧！攻击！把巨神推弯就也是推弯，再推弯，让他磨地板。哇，巨神来一个下压了。哦，暴风天马感觉要输了。啊，巨神赢下了这一胜，所以巨神右回旋赢了暴风天马，然后左回旋输给暴风天马，然后阿基里斯还有武神他都输给了暴风天马。这一次世代挑战赛，暴风天马获胜，恭喜！好的，刚刚战斗完了，爆裂世代的3颗竟然没能赢过钢铁世代的暴风天马，很可惜哦。他们每一颗都真的有超过50公克，但是暴风天马它确实只有36公克多哦，所以重量不是代表一切。今天我们实测就到这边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，我们下次再见 ，See you。